痛苦。先掉河里呀，事儿整的。太强！哎呀，哎呀，人家20度啊，冻懵了过，脚冻麻子。一会儿封网再下网。山里动物啥都有啊，看往我刻的，看大窟窿，哎呦我去！水獭、水獭、水貂、水耗子太多了。儿子，你又封网又想上网啊，妈，没事了，封河了不是？我找个泉眼冒水那嘎达下的。早晨裤子鞋湿了半截，你不成着了迷了，你不接不行，真气人！你非得下呀，多冷啊！天天早的。我整点鱼给粉丝吃了还得。够了，那么些，明年春天再弄。越多越好啊！一会儿妈一会儿去。真难走啊！这是泉眼的啊，多多有不动兵啊。好了，网下完了，明天啊，看钓鱼吧。现在气温快点升了，这家泉眼啊，就是过1个月动物是也不封河呀。泉水嘛，冬暖夏凉，